开始前先想一想，你近期感到困扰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可大可小。这里刷刷，这个视频会是一段非常奇妙的旅程。运气好的话，你可以亲自体验其他人格的视角，打开新世界的大门。当然，另一种可能性是你发现人和人竟然如此不同，某个人格的脑回路你真的好难理解啊。这期的所有互动提问呢，都来自《The Neuroscience of Personality》人格神经科学这本书是 Dario Nadi 博士研究了5年大脑新皮层与人格相关性的作品。里面呢 case study 比较多，有很多的推测的部分，不过还是蛮有趣的一本书。正如书中所说那些越让你觉得容易回答、容易找到答案的互动提问，越不太容易给你什么帮助，因为这就是你人格很熟悉的脑回路嘛。那些你觉得不明所以、无从作答的问题，恰恰反而可能给你新的启发。同时，我们也可以借此看看，到底你离哪些人格的脑回路更近，哪些更远，一举两得。好，来吧，开始了，我也和大家一起来试试看。都想好了自己近期的困扰吗？我的话，我很困扰的肯定就是怎么样才能够让更多的人被我的账号所吸引。那我们一起来试试看，先借用一下 SP 人格的脑回路，也就是他们最主要的感知过程被叫做外情感觉 SE。简单来说，外情感觉这个认知过程鼓励的是让一个人去投身于此时此刻此地去看当下有什么是什么可以做什么。首先问问你自己，你现在可以做什么行动？不要考虑任何的后果，而是想想现在有哪些行动可以立刻马上去做。真的很认真的按照提问来，不考虑任何后果，有的我都不太好意思说出来比如我现在可以立刻说一段很惊世骇俗的逆天言论或者起一些非常爆炸性的标题什么震惊挖开地面，老人竟在地底打麻将或者做一些非常猎奇的举动，比如现场来一段脱衣热舞。不考虑时间、金钱成本的后果的话，我也可以去兑现我的承诺，说给我点赞、投币、3连评论的话就可以赠送你各种的礼物服务我感觉这个脑回路对我来说还挺容易的，甚至有一点小爽，就是不用考虑后果的感觉。哪怕没有后果，很多事情我也不会做，但是拥有这种肆无忌惮的自由本身就让我感觉特别的舒适。其次，问问自己，面对你的困扰，如果你去多承担一点点风险，会为你带来什么可能的收益呢？稍微承担一点点风险的话，我可能视频会吸引更多的人来观看，没有那么谨慎，就敢说更多的一些比较犀利的话，会有更好的数据吗？有更好的反馈，可能还能带来就是更多的商单，让我可以快乐恰饭。因为吸引来的人更多，也会更容易遇到志同道合的有共同语言的朋友我也在更多的反馈中可以不断的学习和进步，说不定我终于就会有时间和金钱去安心做自己喜欢的视频，学习各种自己很感兴趣的知识，像是犯罪心理学编程射击什么的想想都觉得很动心最后问问自己，在你的困扰中 What can you get away with？ 有什么是你其实可以逃避或者绕开，可以通过一些取巧的方式去应对的呢？其实这正是我这周准备开始做的，就是我准备多开一些直播。反正有时候我也是写视频或者工作的稿子文件，我可以边做边直播又能吸引大家关注我的账号，又不耽误我本身要做的事情，还可以跟大家有良好的互动包括在做视频上呢，我也可以去就是边做视频的时候边学习一遍知识这就是两边都不耽误的感觉。这么想想，这种两不误的事情其实真的很贯穿我的生活，好像我经常用这种有一些小小的取巧的办法去完成自己的事情就是去拐个弯，更轻松一些的达成目的，或者一举两得。体验完了 SP 人格的脑回路，你感觉如何呢？对我个人而言我最大的感受，回答这些问题很容易，很多甚至是我在尝试的方向。我会觉得如果面对所有的困扰，我真的只需要按照这几个提问的思路来就可以解决，那也太幸福了，几乎没有什么借用他人大脑的那种别扭的感觉用得很顺心。不知道其他人格的小伙伴会是什么感受
但也确实正如前面所说，因为这本身就是我经常考虑的角度，好像给我的启发也相当的有限。接下去我们来试着借用一下 SJ 人格的脑回路，也就是他们最主要的感知过程被叫做内情感觉 SI。简单来说，内情感觉这个认知过程鼓励的是让一个人在各方面都慢慢积累起一些可预期的稳定的参照，在行事为人的时候总是去参考它，不至于毫无经验和方向。首先问问自己，在过去有没有发生过类似的事情，去回顾一下之前的细节和这次的困扰做详细的比较。这么一说，我还真有过相似的经历。我最近很喜欢现代诗歌，然后就去诗歌贴吧经常发表我的作品。那个时候的困扰和现在真的如出一辙都是要去获得良好的反馈。如果要回顾细节嘛，我那时候在初中逛的是现代诗歌的贴吧，基本每周都会写1到2首诗歌发在上面。后来有一篇呢就获得了吧主的加金，引发了一些讨论，让我兴奋了好久。好像这段经历和我现在的困扰最相似的细节就是我那些没有激发什么水花的诗歌都还蛮一意孤行的去在表达自己的内容。那个获得一定讨论量的就是被加精品的诗歌，我是往里面加入了很多荒诞的有趣的元素的，让它看起来非常的生动，让人感觉就是非常的新奇。这个视角对我的视频确实是有一些启发的。其次，问问你自己，在面对你的困扰时，最典型的做法是什么？在约定俗成的相关文化中会期待你怎么做？因为我的困扰是希望更多人关注我的账号嘛，我的第一反应就是不要笑挑战，鉴定网络热门系列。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在博主文化中就是真的就是期待我去做的事情这就是我能想到的一个比较典型的了。再想想的话，按照典型的视频运营文化，我印象中是需要差不多可能70%、80%的内容紧跟时事或者热点，然后留下20%、30%的做留存粉丝的一个干货。这里还有什么约定俗成的文化吗？我真的就不太清楚了，就是我看来得找机会去了解一下。我觉得这个角度我也是之前考虑的不多的。最后问问自己，过去让你的困扰不再扩大，能够稳定下局势的做法是什么？怎么做现在才能稳定下局势？ OK， 我自己过去好像不太有这种什么时候去稳定局势的这种感觉但我知道很多博主的经验是什么，最简单的能够稳定下来让大家持续去关注你的肯定是增加更新的频率，保持稳定的更新这样关注度不会说是暴增，但是局势一定是很平稳的。不过说实话，稳定局势真的不太是我的诉求，就让我做这件事情做起来动力真的很低。体验完了 SJ 人格的脑回路我个人是觉得，你别说，真的有些是我想的不多的。我做这个视频之前从未把我曾经发表的现代诗歌和我做视频这个2个动作联系起来。我也是第一次发现原来那个时候的事情竟然可以作为现在的参照。不过呢，后面的2个问题就是什么是比较典型的做法，然后什么又可以让我的局势稳定下来。确实我考虑起来，我会觉得这些做法很安全，能让账号长期的稳定运营，但没有什么激情，就是不能够让我觉得很兴奋，很想去做。大家肯定有不一样的感觉，很期待你们可以分享一下。然后我们来到了 NP 人格的脑回路，也就是他们最主要的感知过程被叫做外倾直觉 NE。简单来说外倾直觉这个认知过程鼓励的是去探索和发现不断冒出来的新规律新模式不断的 thinking out of the box， 跳出框架，试图去引入新的变化和可能性。首先呢，问问自己，在你困扰的事情上，如果你能改变小小的一点，那么你可能会改变什么？啥意思什么叫做改变小小的一点？非要说的话，我可以给我的视频增加一个固定的有自己风格的片头和片尾，这样能让更多人记住并且关注我，应该吧。或者我可以给自己的视频增加一句经典台词类似于像是
MBTI 哪家强啊？得，这些应该算是小小的改变吧。确实也不是不能从小小的改变开始，我之后可以试试看。其次，问问自己，用比喻或者类比如何形容你遇到的困境，又能给你什么启发？哎呀，非要说的话，我感觉我就像一只跳出大海参加陆地跑步比赛的鱼。在生活中本身，我对于获取他人的喜爱和关注的愿望不是很高，不是说我不喜欢，但我就很随缘在这方面。但是做账号运营肯定是需要了解大家在想什么，大家喜欢什么，想办法去吸引大家的。那给我的启发话，这个类比给我什么启发呢？是不是我应该更多的去做好一条鱼，而不是去羡慕陆地上跑得很快的那些动物？也就是说，把更多的注意力和精力放在我自己想做的内容本身上，不要为关注度那么焦虑。确实这么想会让我焦虑少一点点。但是这样没办法解决很多很现实的问题。这个脑回路我得好好琢磨一下。最后问问自己，如果有新的人介入进来呢？又是我未曾设想的道路。如果有新的人介入，那一些工作可以分摊出去，比如让他负责收集近期的热点话题，设计封面标题之类的。我不知道，但我真的总会觉得说很不放心，因为这带来的变数太多了，我甚至都不一定能保证我视频的质量。我是挺抗拒这个想法的，就是因为有一个人加入了，可能我整个账号视频的方向都可能发生一些很大的转变，也有可能会带来退步呢。体验完了 NP 人格的脑回路，我个人来说啊，真不是我平时想问题的角度，给了我很多的不同的观点，每个问题都是啊。不过我会觉得有些问题其实我有点没有很 get 到他到底想做什么，就是给我的这个启发让我觉得帮助不算很大，谁知道呢？也许恰恰这就是我所忽视的东西。有意思，不知道就是各位是怎么看这个脑回路，会有什么体验？剩下的就是 NJ 人格的脑回路了，也就是他们最主要的感知过程被叫做内倾直觉 NI。简单点说，内倾直觉这个认知过程鼓励的是进入到原视角去看待事物，看到众多不同的视角，甚至包括无意识中交汇之下显示出了最好的那条路是什么。首先呢，问问自己，你看到未来的你在怎么做？我的第一反应是，我要知道未来的我怎么做，我还困扰啥？行啊，我尽量试试。我看到的未来的我是在周期性的收集，一小部分人的观点反馈，然后根据这个来调整自己的输出的视频内容。到底是哪一小部分人，我现在不是很清楚，看不太清，但肯定我不会去广泛的收集。真的很有意思啊，因为我看向未来的我，总是有一个潜意识，就是未来的我这样的做法，一定是让我在感知上会感觉到说我这么做可以持续下去的这种做法。我感觉这个方案你别说，还真的挺天才的。其次，清空你的脑子，然后问自己要灵感，看看什么浮现在了你的眼前，又给你什么启发。清空脑子是吧？那就是什么都不想。我试试看吧。你们猜我看到了什么？我看到了一艘 UFO 飞船。这是不是意味着我应该去继续完成我的16人格的飞船系列？但是飞船系列做起来真的很花时间啊。你别说，我觉得这个说不定真的是很好的方向。虽然飞船系列的播放量都比较惨，但大家确实都有很好的反馈，都很喜欢这个系列。我是真的没有想到会看到这个东西。最后问问自己，有谁是肯定能解决你的困扰的？想象一下，你就是这个人，进入他的视角，你会怎么做？谁能肯定解决我的困扰呢？
我是感觉解决方法有2种，一种解决困扰，还有一种解决我，也就是让我不操心了。我还是来看看怎么解决困扰吧。我觉得马斯克肯定能解决这个困扰，让我在这个博主中独树一帜啊！我可以试着想象一下，如果我就是马斯克，我会积极的去点评其他的博主，然后对于各种的时事发表自己的观点，都是比较大实话、比较犀利的观点。我还会去探寻新的视频模式，不拘泥于传统的视频风格，而且我会坚持下去啊，就不管反馈和投入如何，同时相信着未来是属于我的。这个视角还挺有趣的，它允许我跳出我自己的第一人称啊，去从一个截然不同的角度看待我做的事情，值得一试。体验完了 NJ 人格的脑回路，我个人是发现啊，NJ 人格的脑回路给我的帮助是最让我觉得就是很震撼，然后又能理解的，甚至让我有一种我早干嘛去了的感觉。这个对我来说是很意外的。比如清空脑子要灵感，我很少做这种事情，这次尝试竟然看到了飞船，不可思议。不知道你们体验下来会不会有不一样的感觉？我回顾一下我全部的体验啊，很明显我的一些回答是偏题的，我在里面夹杂了大量的分析，有时候并不是在顺着问题回答，而且有些问题我就有点在逃避的感觉，觉得回答了没什么意义。很好奇你们体验到的是什么，是不是真的能够收获一些启发？对你们来说，哪种脑回路最爽，哪种又是你们最难 get 到的呢？这里刷刷，别忘了关注，不错过更新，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